现场的观众朋友们，两人行，欢迎您观看2013年三六运动中国乒乓球俱乐部超级联赛男子团体第一阶段第五轮第18场霸州海润俱乐部对阵江苏中国电缆利如此山俱乐部的比赛。请裁判员、教练员、运动员准备入场。有请裁判员、教练员、运动员入场。
不可以。江苏东靠站南，这个李永思站的人也是咱们站的，什么？不会的，那你们都是从北京来的。罗斯，哎，罗斯。我到广州的比赛，第一比赛，马林发球，0-0。我打李文亮。1-0
细腻呢。好球！
Thank you.
我们的第二场的比赛呢，是大韬海乐队的崔胜磊对阵江苏中超电玩的主家的徐辉。下面呢，大家请雪飞呢将两个运动员的情况向我们大家做一个简要的介绍。崔胜磊，1989年7月出生，右手横板，天子和快腿打板，他曾经获得2007全国锦标赛男单前十六名，2011年英超联赛男团亚军。徐辉1983年出生，右手。
前的场地比赛是2-0，徐辉领先。观众朋友们，在我们的第二场比赛结束之后呢，将会有一个放光球的互动。那么请我们的放光球的观众朋友们提前做好准备。时间到，继续比赛。第三局比赛。Thank you.
3-4。
胜来。目前我们场上的大比分是2-0，江苏工商电缆队目前领先。请各位带小孩的家长注意一下，我们的三楼的看台相对来说坡度比较陡，现在有很多小朋友在上面跑来跑去，非常的危险，请您看护好自己的孩子，尽量不要让他们到三楼去，注意安全，让他们回到您的身边好吗？谢谢，请三楼的小朋友下来，回到家长的身边。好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。那么将由我们主场球队的当家球星崔庆磊来为我们做这个活动。那么我们呢，请到了千安必达房地产开发有限公司的董事长李冠纯李总，有请李总。啊，李总还在和我们的董事长，还是可以再强调手表的问题。啊，李总，李总说这个。小白，你等我一下，把手表送给你吧。啊，那个，这个把手表送给了我们的女主持。啊，那么现在我们的庆磊呢，在激战了四局之后，啊，还是来到了我们的球场上，来和我们的李总呢来进行乒乓球的比赛。那么熟悉我们乒乓的朋友们已经对这个规则呢非常的清楚了，就不再详细的向大家介绍了，还是请。崔静磊和李总呢来试两个球，目前呢试了一个球，请我们的主裁彭建鹏老师呢来为他们两个人呢来这个制裁。你好，好，那么李总的这个算是热身，这算是热身，好吗？马上呢我们的正式的比赛开始了。彭老师呢给您交代。李总发了一个普通的上前球，崔静磊接过来。啊，李总的球还是很温柔，这就算是到了四板了，过了六板。好，那么在第六板的时候呢，李总成功了。但是我想请客，李总成功了之后呢，是不是再来一个？和这个我们的球星打球的机会并不多，是吧？再来一次。好，崔静磊放了一个高球吧。啊，李总很不好意思，觉得这个再打确实没意思了。好，那么这样的李总呢，就算是获得了防球的胜利。那么我们的李总呢，可以和庆磊来合影一下。啊，这边有照相机，好，请我们的摄影师为庆磊和李总来照相。好，在这儿美女摄影师。好 ，OK， 好，请李总在台下休息。啊，需要您的说明。好，那么我们的第二位幸运观众呢，是来自千安奥特乒乓球俱乐部的。那么李书记呢？现在正在和一百个来，好，在试球，试球。啊，从动作上看，李书记呢非常的专业。啊，你这两个球没有打中。好，再试一个。好，现在呢，彭老师呢宣布比赛开始了。啊，由李书记发球，李书记发了一个普通的上前球，崔静磊接过来发球，一个，两个。温柔，三个，四个，五个，啊，也是你的基本功，很好。第七个，啊，那么在十个扣杀死才算数。第九个，最后一个机会了，啊，第十个，第十一个，啊，还应该接着扣下去，不要太温柔，太温柔和这个对真正的有起作用。啊，那我们第二球，第一个球失败了，那么看李书记的第二个球。四板、五板，李书记呢不在乎输赢，在乎的是多和崔静磊打一会球，是吧？好，越防越高，这个对啊增加了难度。但是李书记越战越勇，这个太高了。看李书记的个头好像还不错，爆发力很好。好，现在已经过了十个了，加油！虽然李书记没有取得成功，但是呢，还是和我们庆磊来合影。好，谢谢庆磊，谢谢。
Thank you.
没有小卖部啊，没有小卖部啊，哪有小卖部啊？双方第四场的比赛是由
了，你不这不。啥子敢动手？Thank you.
他俱乐部以3-1取得胜利。感谢现场的观众。